各位，我是魏云。我今天要来跟大家讲一个台湾的传奇人物的音效卡。那当然就是我们的马可多大大的音效卡啦。我这边手上有拿到一个就非常非常旧的音效卡。这个因为我也不知道放多久，因为这上面电池已经漏液，这颗电池已经爆开了。然后喇叭。当初拿到我手上的时候，我就把它弄下来，因为我怕喇叭被我弄坏。我现在把它保存在另外的地方。然后现在这个音效卡有点糟糕的地方是说，它有2条电线已经断了。然后我待会会边修边跟各位介绍一下真正人家马可多大大到底辛苦在哪里。我时常看到一个现象，就是很多人会在那个粉专或者是社团网页上面去跟他留言说。马可多大大很辛苦啦，都是要多休息啊，怎么样？我个人认知啊，有拆过他光剑的人，偷看过他音效卡的人，才应该真正的知道他到底有多辛苦。你如果没有看过里面音效卡，你可以借由我这支影片看，我顺便带你看一下哦。我这边的这个音效卡，还是他只是给一些很久以前他经营的教学场里面有音效光剑，但没有伸缩电路的那种。所以它其实这种音效卡相对稍微简单一点，但是如果它前面有那种分段一节节亮上去，就是有伸缩效果那种，它电路就会复杂很多。如果你想要比较到底复杂在哪里的话，你可以去找我以前的影片，我自己做我自己的音效卡影片，你自己去看一下。之后我会陆陆续续都会找别人的音效卡来给大家看一下。上次也介绍过那个光子独角兽的音效卡，然后今天我就来介绍马可多的。OK。那么这个是马可多的音效卡竞拍哦，来给各位看一下。一般正常的音效卡应该通常都是洗电路板，然后直接做。像我手上拿的这一块，这是我的音效卡，基本上大部分都是电路板哦。即便我有很多附加功能在上面，我还是把它叠成这样哦，尽量去找工厂做成这样。这对我来讲当然是方便做事情。可是马可多到现在。它还是做成这样，它一条一条的电线焊上去，然后这块，现在我手捏的这块叫东东板，东东板的那个上面的任何一个焊接点都没有互相连接，所以它如果要把元件像这样子插上去，它就要必须要在背面去焊接，而且要像这样拉电线这样去走，它要走线，这种做工，我以前曾经做过，但我觉得真的很费工，所以后来我就不做这件事情了。再来，这个现在我手捏的绿色这一块是音效卡的主机板，这个相当于我这一块，这是我自己也有。这个主机板你要自己写程式，然后要自己烧录，所以每一块主机板都是自己有烧录机，把它插上去以后，然后烧录完毕以后。再把它做成整张音效卡出来，所以我才会说，真的，你看过了以后，你就会真的有种佩服说，哇，这个坚持10几年到现在，他还是用这种做法。所以各位，你要珍惜你从马可多那边拿到的光剑哦。好，那原则上我现在是希望可以把它修复了，但因为我真的不知道它有什么样的大问题，所以我现在想要先把喇叭焊上去。我是先用我自己的喇叭做测试，喇叭焊上去以后，看是电力的问题还是什么问题，我们等一下再说。OK， 那我现在就把我的喇叭焊上它的电线。原则上做这个就是电器维修，我们通常都是希望说，我们先把一些本来该正常有的元件全部焊回去，然后再判断说它的功能到底上是什么。好，电池已经爆了。应该没电了啦，对，完全没电。这个我真的实在是很辛苦。我先出卖一下，就是这个是我们台中绝地光武学院，就是大家都知道有办监局嘛。其实办监局，我们这个社团的总召不是我，大家搞清楚这件事情。总召不是我 ，OK， 总召另有情人。这是总召，这是我们家阿月，这一张是他的，然后他放到我这边，可能放到他自己都忘了，没关系，只是我记得就好了。
啊，为什么放我这边放到旺呢？因为他希望他把他的光剑，就是原有自己 DIY 的光剑改成那个拐棍，然后就把它放在我这里。那当然就放着就忘了。没有关系，我们先量一下还有没有电压。哎呦来给各位看一下，电池液已经爆成这样了，然后居然还有电压。这样好，来看一下哦。没有，15，有看到，居然还有4.1，太神了。所以你说进电池很容易漏液很烂，那漏液还是继续导电了。好，那就代表我们这2条电线一定要把它焊回去。那我在猜测啦，这2条电线应该是它，因为它这电线其实是单芯线而且是细的那种，所以它原则上应该可以研判从它的断点那边焊接回去。那我试试看。不知道会成功还是失败，就是失败就去了，就整个音效卡就去了。阿月就对不起你了，音效卡没了。古董音效卡就是这样，在我手上没了。这有时候也是在修这种电器的时候，有时候很臭啊。我不知道在网络上，就是各位有没有在网络上看到有一个，就是一个眉毛很粗的大叔。他时常拿电来电自己，然后他做的一些东西都会爆炸。不要说他做那些东西就会爆炸，其实我们做有的时候也会啦。做音效卡我还没有遇过说会爆炸的等级，但是说实在的，我只要被爆一次，相信各位也差不多啊，就是被爆一次，就是像惊弓之鸟一样，就是之后只要接就会，哇，那个真的是心理压力超大的。像以前我在当助教带学弟就发生过这种事情，但是学弟做的东西要插110，结果他插了以后电阻变成红色的，吓死了！而且还把全部都躲在我后面，我说你这学弟实在是真超欠扁的。哦，这样，动了。太神了，这个，好，给各位听一下。超级哦，有。马可多，你有看到这个影片吗？有没有觉得很怀念？这个，我现在我自己听到我自己的音效卡启动，我也会觉得超怀念，尤其是很久以前的。哇，这个是听说啦，这张音效卡已经放了快10年了，我不知道，但是我就是这样，觉得真的OK， 好，就是让各位知道一下马可多辛苦在哪里，以后不要再那种很敷衍的感觉，拜托，真的就是你真的要鼓励他，就是你在下面。我个人觉得啦，你像大家可能看到我都不大留言，就是尤其是他出现一些然后情绪上的一些问题的时候，我不大留言说哎马大你辛苦了，为什么不大留言？我自己个人是这样，当留言的时候，就大部分心情大概已经平复在50%了，然后剩下就只是在大概机器打气这样。那你可能就是觉得说，客套话一下，那个马大你辛苦，基本上啊，我可能觉得。我们这些人的心态就是，好，谢谢，就这样，就过去了。可是如果你可以多留一些，大家就是互相讨论一些故事啊，这个我觉得这个比较有趣啊，就是可能马大看的比较喜欢一点啊。所以，看各位咯。好，原则上就是马可多音效卡就是长这样。然后当然啦，就是它音效卡。通常，如果你打开的时候，应该不会像我这样子。这是我上面已经去胶去完了因为马可多，你看像这边都会有那种热熔胶把它空起来，怕把电线拉断的迹象。然后所以它通常都会像这样子叠着，然后用胶带把它缠起来。通常会是长这样。我先讲，如果马大音效卡坏了怎么样干嘛呢？就是你就找他维修，尽量不要来找我。
东西坏了就找原厂修，拜托哦，你自己拆完了以后，拜托你尽量恢复原本的样子，要不然你都会被我们骂，真的超讨厌的。因为你一拆开，你会解决我当然很开心，你又不会解决，你拆的乱七八糟啊，然后之后塞的乱七八糟寄还给我，我会觉得说这是什么鬼东西。好 ，OK， 好，就是这样，这是马可多的音效卡，然后我待会会改造后面这一段，这个已经烂成这样了，这有点可怕。OK， 那就这一次就这样了，拜拜。